6岁女孩误闯虎山，护栏外的旅客惊恐大叫，而凶猛的老虎正悄然逼近。女孩究竟是谁家的孩子？她又因为什么掉进了虎穴？懂事乖巧的秋秋已经连续吃了3天面包，本该是尽情玩耍的年纪，她却只能陪着爸爸工作。昏暗的放映室让人喘不过气来。阿满是电影放映员，他得时刻守着岗位，1日3餐只能靠面包凑合。大人可以忍受，小孩子却经不住这么折腾。看着秋秋瘦削的脸，阿满决定带他出去吃饭。可就是一顿饭的时间，电影院里出了大麻烦，屏幕上白茫茫一片，观众嚷嚷着退票。经理赶紧找回阿满，这才解决危机。因为这次教训，他再也不敢把女儿带在身边。这晚又轮到阿满上夜班，他叮嘱秋秋，一个小孩要勇敢，要坚强，我要妈妈。哎，你妈妈出差了。你骗我，你跟妈妈离婚了。大人总以为孩子还小，其实他们什么都懂。秋秋告诉爸爸，他想妈妈了。看着孩子皱巴巴的小脸，阿满终究是心软了。他把秋秋带到前妻家里，玉兰见到孩子过来，心中满是欢喜。他把秋秋带进屋里，现任丈夫老关恰好出差，今晚可以让孩子睡在家里。可是半夜男人提前回来，他被多出来的孩子吓了一跳。老关这人心胸狭隘，他认为结婚是2个人的事，所以坚决反对妻子把孩子带到家里。秋秋也讨厌眼前的坏叔叔，他不是爸爸，却想和妈妈睡在一起。秋秋的突然闯入让2个大人浑身不自在，而阿满这边也很别扭。钟经理竟然为他安排了相亲，他最近在工作中犯了太多失误，钟经理认为他该找个老婆照顾家里，这样才能平衡好事业与家庭。不过像阿满这样的条件，想相亲成功确实很难。钟经理给他出了个主意，先不要说出自己的真实情况，等熟悉之后再慢慢告诉他真相。春娘也是电影院的工作人员，她对婚姻有着美好憧憬。女孩可以接受阿满是2婚，但她不能接受孩子，这也是人之常情，谁都不想刚结婚就当后妈。为了顾及春娘的情绪，阿满只能先隐瞒秋秋的存在。最近一段时间，小女孩都住在妈妈家里，老关的耐心快要耗尽，他让玉兰赶紧把孩子送走。女人左右为难，秋秋还生着病呢，怎么可能现在把她送走？老关毫不留情，他把妻子关进洗手间，这个家自己说了算。他尽量心平气和地向秋秋解释，这离婚了，就是双方不能再来往了。那离婚要多久啊？老关气急败坏，他不再解释，态度强硬地把秋秋赶了出去。女孩终于明白，这里不是妈妈的家，自己也没有底气撒娇哭闹，于是收拾好书包，准备回到真正的家。可最爱的爸爸也有了新的归宿，他把春娘带到家里，2人有说有笑。小姑娘懂事得很，她没有贸然闯入，反而在外面偷偷注视。在听到春娘说不喜欢孩子时，秋秋心中一惊，为什么大人都不喜欢自己？她想悄悄溜走，却在下台阶时弄出声响。春娘立刻紧张起来，她慌忙打开房门查看，亲生父亲就在眼前，女儿却不敢相认。我是邻居家的小孩。听见女儿这么说，阿满无奈苦笑，他多想把女儿拉进家门，可春娘还在身边，他不敢也不能这样做。秋秋一脸天真，他不想让爸爸难堪，于是谎称是来这里找小狗熊玩具的。拿到东西后，爸爸也没挽留，秋秋满眼失望地消失在黑暗中。漆黑的夜晚，没有父母陪伴的6岁孩童独自走在街头，他不知道哪里才是自己的家，于是抱着小熊在电影院里睡了一夜。等他醒来，厂里正召开员工大会，钟经理口若悬河，最后才发现柜子里还有个孩子。秋秋在外面流浪了一夜，等他回家时，爸爸没过多解释，只是尽快准备送孩子上学。秋秋却祈求今天能不能不去幼儿园，他害怕爸爸丢下自己。听到女儿的话，阿满心中一阵酸涩，是他对不起孩子，于是答应秋秋的要求，父女俩一起到电影院工作。偏偏春娘也来这里看望，阿满急忙嘱咐女儿，阿姨来的时候千万别叫自己爸爸。父女俩默契执行着秘密约定。可惜春娘还是发现秋秋，她一直追问这到底是谁的孩子。秋秋不想让爸爸为难，她想出去，
又被阿姨拉了回来。阿满愣在原地，无法回答。春娘开始用怀疑的目光打量父女俩。好在钟经理及时出现，为了员工的幸福，他谎称秋秋是自己的私生女，这才打消了春娘的疑虑。经过这次，阿满意识到不能再把女儿留在身边，她的存在会给自己带来麻烦。阿满拜托经理把孩子送回老家。对于年幼的秋秋来说，这趟旅程充满未知，她没和爷爷奶奶相处过，也不知道婶婶们喜不喜欢自己。钟经理善意安慰，只要你听话，大家都会喜欢你的。秋秋却不相信自己是多出来的孩子，爸爸妈妈离婚了，他们都不想要自己。女孩的一番话让钟经理心酸不已，他告诉秋秋，就算别人不要你，钟伯伯也会接你回家。听到这里，秋秋终于露出笑容，她也是有人要的孩子了。可是到了乡下老家，两人再也笑不出来。爷爷奶奶家有很多孩子，两位老人都有些重男轻女，秋秋夹在中间，怕是得不到最好的照顾。可这种担忧只是一瞬间，钟经理思考再三，还是提着包离开。没走多远，秋秋哭喊着追了上来。看着女孩委屈的模样，钟经理心中难受。他叮嘱秋秋要懂事听话，这样就能和爸爸团聚。秋秋看透了大人们的谎言，我是多出来的，我在哪儿都是多出来的。钟经理再也听不下去，他抹着眼泪快速离开。可怜的秋秋记住了钟伯伯的话，他不再耍小性子，甚至主动去讨好其他孩子。他以为这样就能换回亲戚们的疼爱，可惜事与愿违。婶婶们不愿照顾秋秋，他们认为这孩子就是个累赘。一群人在屋里吵得不可开交，秋秋懵懂地坐在门外，无论自己走到哪里，都是多出来的那个。秋秋受够了这样的生活，她想爸爸了，于是趁着奶奶熟睡，偷偷溜出家门。黑暗固然让人恐惧，但回家的迫切愿望能战胜一切。秋秋沿着小路一路向前，她不敢停下。终于在白天赶到了火车站，可她身上没钱，也进不去车站。秋秋在站外徘徊了许久，巡逻民警很快注意到她。为了帮助孩子回家，她买好了车票，甚至塞了一些零用钱给秋秋。女孩终于坐上了回家的火车，她想象着和爸爸团聚的画面，可现实给了她沉重一击。女孩被亲生父亲关进衣柜，里面密不透风，父亲只顾着相亲对象，全然忘记了柜子里的女儿。等他反应过来，才想起秋秋已经很久没出来呼吸，他再也顾不上春娘，转身去解救女儿。秋秋在里面憋得满脸通红，被爸爸救出后，他大口呼吸着新鲜空气。春娘再傻也看得出两人的关系，秋秋不是邻居家的孩子，她是阿满的女儿。春娘委屈地哭了起来，她指责阿满骗人，谎言就像雪球，随着时间堆积会越滚越大。阿满百口莫辩，他只能跟在女友身后慌张解释。历经千辛万苦才逃回来的秋秋，此刻像是泄了气的皮球。原来爸爸并不欢迎自己，他默默推开房门，又开始了流浪之旅。傍晚，秋秋找到妈妈家里，他一遍遍呼喊着妈妈的名字。玉兰听见声音，急忙出来查看。妈妈，我饿。这一声呼唤惹得玉兰心都碎了，她想给女儿拿点吃的，老关却又出来警告。他居高临下地望着秋秋，随即放出狠话：哎，走吧，这没你妈妈。等玉兰出来，秋秋早没了踪影，妈妈这里也不欢迎自己。小女孩失去了目标与方向，她失魂落魄地游走在街道上。别的小朋友都有爸爸妈妈接送，他们有温暖的家，唯独自己是多出来的没人要的孩子。秋秋太饿了，她盯着路边的食物看了很久，可惜身上没有1分钱，晚上也没地方睡，只能在屋檐下凑合一宿。一觉醒来，身边竟多了个女婴。秋秋紧紧抱着她，原来世界上不只是自己被抛弃。但很快警察将女婴带走，最后还是只剩下秋秋。女孩觉得无聊，便去了平时最爱的动物园。她不知道离家出走的这段时间，父母都快急疯了，他们四处寻找，最后来到了动物园。秋秋却不愿再见面，她不是怨恨父母，只是怕给他们添麻烦。于是小小的身躯竟闯入了虎山。
游客们看着突然冒出的女孩，揪心不已，他们挥手大喊。此时阿满也赶了过来，他眼见女儿陷入险境，不管不顾地跳了下去。幸运的是，父女俩被好心人救了出来。就在大家欢呼雀跃时，赶来凑热闹的老关被挤了进去。老虎慢悠悠走到他身边，只闻了一下便转身离开。饲养员告诉大家，老虎也挑食，不吃没有人味的东西。在外流浪的秋秋终于安全回家，简陋的房间此刻焕然一新，桌上还有可口的饭菜，是春娘过来了。阿满喜出望外，秋秋却甩开爸爸的手，不断重复着：我不是爸爸的孩子，我不是爸爸的孩子。秋秋慌张的眼神刺痛了春娘的心，她紧紧抱住女孩，最后做出承诺：你是我们的孩子。电影《多子一女》上映于1990年，虽然年代久远，但也真实反映了当时社会中的一些问题，离婚家庭对于孩子的影响，以及老一辈人重男轻女的思想。秋秋总说自己是多出来的那个，爸爸不要他，妈妈也不敢收留，这给孩子心里留下了多大的阴影啊！小姑娘一开始还会撒娇耍小性子，到最后是战战兢兢的讨好，她只想要一个家，一个容身之所，简单的愿望却无法实现。大人总以为小孩子不懂事，可孩子的心往往更敏感，他们也会疼，也会流血流泪。在孩子眼里，父母就是他们的全部，如果父母分开了，那他该怎么办？大人都在追求各自的幸福，他们会组成新的家庭，而遗留下来的孩子便会成为没人要的皮球，被踢来踢去。每个人都有权利去追寻幸福，但是别忘了可怜的孩子，他们渴望完整的家庭，也希望得到父母的爱。所以我们在做决定时，能不能多考虑一下孩子的想法，别让孩子留下一生的伤痛。电影初见，看电影最真实的一面，我们下期见。